洞察金融市场，分享理性认知。大家好，欢迎来到 Razor 投资说，我是你们老朋友 Razor。有的人呢为生计而奔波劳累，每天还在哭穷；而有的人透支他自己的信用卡，负债累累，还在苦苦支撑；有的人手有闲钱，但是却充满着恐惧，为自己的财产安全呢而担惊受怕；有的人理财不当，投资失败，他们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对于投资理财是望而生畏。而大多数人呢是正常的上班族生活呢极其规律有秩序，但是呢他们想赚更多的钱，想要积累更多的财富，改善自己的生活，对吧？很多人都想一夜暴富或者是财富自由。而为什么他们现在处于一种不太健康的财富状态呢？或者说还没有赚到足够多的钱呢？是因为他们财商不够。什么是财商？我之前有讲过，财商呢其实是独立于个人的智商与情商之外的第三种能力。财商代表着一个人创造财富和管理他自己财富的一种能力。而今天我们就利用古老的巴比伦富翁的一个赚钱和守财之道这个小故事，来给大家聊一聊到底如何提升我们的财商，什么是财商，我们如何管理自己的财富，如何创造更多的财富。好，今天我们先开始讲一个故事。在很久以前，在古巴比伦时代有一个大富豪，这个大富豪呢马上就要去世了，他临去世前给他的3个儿子每人呢1笔黄金把这财产平分成3份，每个儿子都拿1份财产。而这3笔黄金呢，大儿子拿了这笔黄金之后呢，就去肆意挥霍挥金如土，然后呢过了2年之后，这个钱就花完了，这个金子就败光了，再一次过上了穷困潦倒日子流浪四方。然后看二儿子呢，他非常爱这些金子，非常珍视这些金子，因为他觉得这是父亲他留下一笔财产。但是呢他就把它小心翼翼的保管起来，每天呢就是战战兢兢的，也不敢乱花钱，比较节约这是开源和节流的这种他的节流，他在不断的节流，让自己少花钱。然后呢他的一辈子就差不多过完了，把这钱呢也花的差不多，这笔金子也花差不多了，还剩下一小部分留给他的下一代。但他下一代呢基本上靠这个钱呢还是不够的，只能说后面还是再靠他下一代自己的这个双手来创造更多的财富了。这是二儿子。老三呢就比较聪明，他很高兴拿到这笔财产，他呢把这笔金子呢一分为2，这一份金子他拿来放在了当地的钱庄给钱庄老板那里存在那里了。然后第2笔钱这分为2，这第2份钱他拿来自己去倒卖商货，开始自己做生意了。而这个时候他靠自己的这个不断的努力自己的这些人脉积累，赚到了很多钱，然后他也获得了很多友谊，交到了很多朋友。他就把这个钱呢，盈利的钱赚一部分钱嘛，把这个钱有一部分拿给他的亲戚和朋友做投资当然是他信任他们，给他们做一个投资。然后呢还拿一部分钱造了自己的房子，又拿这部分钱呢购买了很多金银珠宝放在家里。这是老三。然后他过上一个富裕的生活，但是他的富裕日子没有过多久家里就来了强盗。这个强盗就把他的家洗劫一空什么都没有了他就逃难到家乡，很惨，流落街头。他突然就想到他在钱庄老板那里还留下了一笔金子，他去找钱庄老板，老板就发现呢老板已经去世了，但是他的儿子还在。儿子把这笔钱给了他，发现呢这笔钱还有一部分利息，他就很开心。拿到这笔钱之后，他就东山再起再一次开始经营自己的生意。而这个时候他生意再开始慢慢兴旺起来之后，之前的那些亲戚朋友拿他的钱呢又回来反馈给他给他报恩。这个时候呢他又有了新的家园和新的一堆财富。这个时候他就在自己的家园里开始讲述自己的这个故事，讲述自己如何生财之道。大家听了这个故事之后有什么感想呢？对吧？这是一个古巴比伦的一个故事，也不是说完全是古代的故事，是我自己掺入了一些内容。但是呢我觉得这个让大家更容易理解，大家可以去网上看一看，有什么巴比伦的财富课呀，什么巴比伦富翁的理财之道巴比伦富翁的秘密，或者是什么穷爸爸富爸爸，这些书都可以看一看。这些书的核心内容就是告诉你如何提升自己的财商，如何管理好自己的财产，如何让你自己能够积累更多的财富。我觉得这个对于大家投资理财的入门我觉得是一个必看的书籍，大家可以去网上看一看这个书籍。而我今天就利用古巴比伦这个故事呢，给大家做一个自己的一个入门的一个思考，大家到底去如何管理自己的财富，如何创造财富。
我们从刚刚那个故事，第一点我来说啊，就是我们一定要学会什么呢？存钱和积累自己的财富。什么叫存钱和积累自己的财富？就是说你平时啊花钱，你有工资，你有收入来源，但是你不能把这钱全部用掉，而要把这个钱用一部分啊，比如1/10或者1/5都可以，存一部分为未来做打算。这个钱积累起来，无论是你以后做投资理财，还是给你自己做备份，都是很必要的。咱们看到那个故事里，这个老三他把这个钱1分为2，他的一笔财产继承了之后1分为2，一笔钱当做备用金，这就是一个资产备份。他就算输光了，什么都没有了，他可以从头再来，对吧？如果有一天你倾家荡产输光了，你能否还能从头再来呢？我觉得你需要一份资产备份。这个时候你就是在你现在的收入前提下，不断的积累一些资产，或者积累一些小财富存起来，为你以后做一个考量和打算。而且呢，你可以用这笔钱来继续投资，这是一个基础。大家一定要学会存钱，而并不是说透支信用卡去盲目消费奢侈消费我觉得大家消费观一定要是量入为出的，不是让你非常的节流，像老二一样去1分钱都不敢花或者不舍得花，战战兢兢的过一辈子，那样也不好。但是呢，你要量入为出，根据你自己的一个工资收入或者说一个收入来源去考量你自己的一个支出，然后呢再有一笔自己的存款，这是最重要的。有了第一点之后，你才有后面的这些东西。第二点是，作为早期大家年轻人，无论是你继承一笔财富，像故事当中那样主人公一样，或者说自己还没有财富，我觉得作为年轻人，大家都要敢于折腾，大胆开拓。这个时候你年轻，你就要多开源。我们知道积累财富有2种渠道，一种是开源，一种是节流。我认为节流只适合于你有大量的资产，你可以节流。但是如果在你没有钱的时候，你节流有什么意义呢？没有意义，你的工资根本不足以让你创造更多的财富，所以你只能通过开源来创造更多的财富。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大胆的去尝试敢于多折腾，趁你年轻就要开源，多开几个给自己赚钱的路子之前我们讲到过一篇内容，叫如何成为斜杠青年，如何赚取被动收入。大家可以看看这个视频，这个视频讲了很多关于你自己年轻的时候怎么样赚钱开源的一个门道和路子发现看到这个故事里当中的巴比伦这个儿子呀，他就通过自己的一个赚钱，就是经商倒卖这种生意来赚钱，这是他一个路子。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开源，多大胆去开拓，这是第2点。第3点是你要多积累你自己的人脉，而且要投资未来。其实你积累的一些人脉关系，你帮助了他们，或者说你给他们做了一些投资，你对他们的信任关系未来会给你一定的回报。包括说你投资自己，你去学习你看我的视频，你学习一些投资理财的干货，或者说你去看一些书籍看一些其他的内容，去提升自己的一些能力，或者提高自己的财商。这个其实是投资未来，为你未来做一个能力提升，或者说财富积累管理打下一个扎实的基础。所以我觉得第3点是一定要建立自己的人脉，积累你的广阔的人际关系网，还有就是投资未来，投资于自己。第4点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就是说你开始积累财富的时候，你有一定存钱的时候，一定要学会财产的分散管理，而去把你的钱呢配置不同的资产类别。这个时候其实是把你的整个财富的这个风险分散了。我们大家都知道，金融的本质其实就是风险的汇聚和分散。大家学过什么保险包括说股票证券债券以及期权期货，很多这些衍生品，其实金融产品的分门别类，大部分的根源都是风险的汇聚和分散。所以我们为了自己的财产安全自己积累财富考量，就一定要做无论是投资组合还是说不同的资产配置，就是你一定要去既有自己的存款存在银行里或者存在余额宝里都可以，比较安全稳定的一份资产备份，还要呢可以去投资一些股票基金，或者说买一些更稳定的理财产品，或者说你想要做一个高风险的你可以去尝试着投资一些像股票或者说权益类的产品，或者说呢你可以用更多的钱去买房这也是一种财富的固定，因为你买了房之后，这个房子就是你的财富的一个积累，或者说把你的财富扎在这个根上了。所以我觉得大家一定要把你的财富分散开来投资不同的品种，包括说你可以最近疫情比较影响比较大，全球风险比较高，你可能会去配置一些黄金，这也是一种风险的分散。我希望大家第4点一定要能理解，就是财富一定要分散管理，做组合管理，这其实把你自己的财产变得更加安全，这叫分散投资。就很简单一句话，鸡蛋一定要放在不同的篮子里。这个道理虽然大家都懂，但是我现在大家去一定要去践行这个道理。好，我们说完这前4点之后，就是
存钱，资产备份。第二点就是早期一定要大胆开源啊，多去尝试，多折腾，让你的路子更广，能够赚更多的钱。第三点就是积累自己的人脉啊，创建自己的人脉关系网，然后投资自己于未来，投资未来，这个时候你才能积累更多的财富啊，防患于未然。第四点最重要就是说，一定要学会财富的分散管理，一定要投资多品种的这个产品，然后做到一个风险的分散啊。当比如说出现故事当中主人公强盗把你家冲掉了之后，你的财产可能不在这个上面，对吧？可能有一个产品突然暴雷了，但是你的还有其他的产品没有暴雷，这个时候你的钱就得到了保值。所以说大家可以去看一看这个例子。这4点之后啊，我最后说一点，就是说，如果大家真的没有时间、没有精力去学习、去提高自己的财商的话，我建议大家把你的财产一部分交给专业的人士来管理，因为术业有专攻，大家可以相信这些专业的人能够帮你管理好更好的资产，帮你的资产呢能够做得更加优秀，或者说积累得更加稳健。比如说看我的视频，学习我关于投资理财、关于股票、关于比特币这些区块链的内容，可以作为你自己一个投资参考的逻辑啊。希望大家能够继续订阅我、关注我，给我视频留言点赞。今天呢，我们就把古巴比伦富翁的故事分享到这里，大家也看到了这个巴比伦富翁到底是如何做一个生财之道和守财之道的。大家可以有兴趣的去网上看看这本书，叫《巴比伦的财富课》，或者是巴比伦富翁的秘密。好，谢谢大家，今天讲到这里，拜拜。